我们是在回新疆的火车上认识的，后面他一直追求我，就跟他在一起了。1年的异地恋时间，我们决定还是想在一起。有很多机会摆在我面前，但是我就觉得长沙有他在，我就选择来了长沙。他已经毕业了，为了我留在长沙，而我即将面临毕业，我家给我在新疆找了一份很好的工作，我就特别想让他跟着我回家。但是我回新疆没有什么稳定的工作，我为他做了很多，跑了很多地方，付出了很多。我希望他也有一些改变。毫无牵绊伴着无论多大的风，记录下爱的全程。一个男人到底有多爱一个女生，才会为她放弃很多呢？接下来我们用掌声请出这对情侣，掌声有请。男主人公小超24岁，来自新疆，是一名工程师；女主人公小娜23岁，同样来自新疆，是一名学生。两位的手中提着一只密码箱，在这个密码箱当中装着一个他们彼此并不了解的秘密。你们愿意把这个秘密公布给大家吗？愿意。愿意。好，什么时候结成男女朋友的？大3下学期的，我们俩一块儿回新疆的时候，那时候当时还不认识，在从乌鲁木齐到南疆的路上，然后那趟车也很巧，我当时晚了点，然后我就顺路搭了他那趟车，在这其中我就认识了他，然后就谈了。你跟他同届还是比他大？啊，我比他大。你毕业之后是分到哪儿了？当时毕业的时候，广州那边有个公司给的待遇也不错，但是前提就是他让我要签了一个几年的合同在那。当时就因为我在湖北上学，他在长沙上学，他说谈了1年了，都是异地恋，这不算什么感情，你要在我身边才算感情。我就当时就应了他的选择，放弃那份工作，来到长沙，然后到了今天，我找到一份还可以的工作，不容易啊，挺好的一个男生啊。是现在我家里面给我找了工作，我就特别想带他回去。如果要是他不跟我回去，我们就得分手了。你家里给你在哪儿找了一份工作？在新疆，就是在我们家找这份工作挺难得的，然后我就特别想让他带着他一块儿回去。他这么多次都为了我，然后我觉得这次他为我一次不行吗？回家多好呀。他说你有好多次都为了他，是指什么？其实我大部分都是去包容他、原谅他，他毕竟比我小2岁。刚认识的时候，他打电话就跟我说特别难受，让我过来看他。当天晚上我就买了火车票，4个小时火车吧，赶他们学校去看他。可是隔到下1个月，他又生病了，但是当时我手头上有事情，我就说隔2天去看你。然后他当时就不愿意，要说分手，我就特别急，大半夜跑到去找他，找了他，他也开心了。他会说分手，然后逼你去看他，是吧？对，1个月可能说2、3次分手，总结下来，起码也有个20、30次的样子。他就是以分手为要挟，按他自己原话就是说啊，我说分手了，你就会在乎我一些。因为每次在电话里面我说那个怎么了，然后他总是说话有点就是对着我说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好像不跟着我一边说，就是要吵起来。但是吵完了以后我就不舒服了，就觉得你做男朋友又不在我身边，然后就每次跟我吵啊吵啊。你们会为什么事情吵？就比如他老师给他布置任务了，然后他这个任务完成的不尽人意，他给我打电话，然后就心情不好。然后我听这个事情，我肯定就是先给他说哪里做的不好了，然后我再去安慰他。但是他这事情就火了。那老师来就是刁难我，你不能安慰我一下吗？你总是觉得我不对，就算我出事了，你也得对着我说话，你跟着我是在一起的呀。你说这样的对着别人说话还跟着我谈干嘛呀？还不是不要呢。他和送快递的吵架，送快递给他送晚一点，或者没送到学校寝室里头，或者去买面包，别人就说的不好听，说的你看那么久不买，然后你就没钱买，你就不要看了。他这个事情他也跟我吵架，刚开始忍半个小时还好，但忍了1个小时我实在忍不了了，我不说话了，不说话他觉得他有差了，就要说分手。可是我觉得跟别人吵了不舒服了，我打个电话跟你说，你就应该说是他们怎么样了。他总是觉得说我不对了。陪他去照写真，我在楼底下坐着，他去化完妆之后挑礼服，我就没有上去给大家挑，他就生气了。我喊了3次，他都没有上来给我选。我当时就想着，如果要是让你帮我挑婚纱呢，你都这样吗？而且当时上来帮我选的时候，看了扫了一眼，就说就这个吧，然后我就穿那个了。你知道别人写真的，别人就以照片来赚钱的，他让我在后面偷拍。哎，你拍一个怎么了？穿那样的衣服我又不知道什么样，你给我拍2张怎么了？我第1次给他说，我说这个拍不了，别人不允许。第2次我还说不行，第3次他直接就冲过来说你不拍走人吧。当时有人，我就压着火，我没说话。拍完之后到步行街了，他开始不说话了，我就特别纳闷，我说你怎么了？我说这一句话就爆发了。哎，我觉得你不问我怎么了还好一点，你说你前面都那样了，你后面还问我怎么了？你自己不知道你怎么了吗？那天他一跟我说太多次分手了，我真的有点受够了，然后我就直接走了。
哎，你走的就这么快，你这么说走就走了，而且我在后面跟着你都没跟上，一直给你打电话，你一个都没接。你以前可不是这样的，给你发信息，给你发那么多，一条都没回我。半个小时我没有接他，也没有理他的电话，我就想控一下他，让他真正看到这到底是什么问题。没想到呢，他给我发条短信，他说我错了，然后我在你门口了。我就说他既然认到错了，那我就赢他吧，然后把他赢进门了。他直接对我就说：“你还知道让我进门？分手吧！你要干什么？”就这一天说2次分手。我当时觉得特别不清楚，你知道吗？而且我一进去本来火就压着的，然后莫名其妙，他说道歉来了，然后跑过来跟我说分手。你在干嘛吗？你在玩游戏。我当时我要走了，你直接游戏就开了。对呀，你是什么态度呀？我分手了，玩个游戏怎么了？没跟我说分手，你知道吗？他没同意。是你说的，人家走了。我说了，但是他没同意说分手。他就欠2个字儿，同意是吧？不是，他最气人的就是说我别闹了，可是我没闹，这事我觉得我挺对的。你说挑个衣服又怎么了？不能挑吗？你拍2张照片又怎么样了？可以。哎，那你今天来目的是干嘛呀？如果他这次不跟我回家，我就来跟他分手，趁着自己的分手就他必须得跟你回新疆。我觉得我在新疆里面可以有很好的发展，而且他跟我回去也没什么。那你那会儿为什么不让他在广州呢？等你毕业分配再回新疆嘛。那时候我们经过了1年的异地恋，但是他也挺想在这儿的。你上次没有去广州，到了长沙，既然已经放弃过一次，再继续一次有什么呀？因为我回长沙可以找到我相关专业的事情，但是我回了新疆没有我对口的事情。我一个男生到他们家，弃女方篱下。我觉得有什么错吗？没说弃你篱下呀，我们在那边发展也一样呀。你在这边可以发展起来，在他去那边有工作吗？你的工作找好了，他有吗？那可以跟他慢慢找呀，也不一定说我们家人在那儿，离他们家人也近呀。我觉得这样你靠着家什么都有，多方便。你说在外面能干什么呀？你这次就坚决不肯回了是吧？我真的希望他能为我做一些改变，因为包容他太多了。这一次我觉得真的他。特别想让他跟我回去，不回去，我觉得这段感情我真的就不想维持了。而且我也觉得，经过那么多次，我觉得挺累呢。那他要跟你回家，要再吵架的话，还分不分手啊？姑娘，舍得他吗？我是觉得，他对我真的好，而且我跟他1年半快2年了。其实心底里面挺舍不得的。听明白了，老师们，我相信也听明白了。哥们儿，你这次坚决不低头了是吧？不能再低头了，再低就没有头了。要抬头了啊！关键时刻应该作何选择？他们有没有调整的余地和空间呢？我们一起来听听老师们怎么说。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打心里想跟妹妹说一句啊，这男孩太好了，不要失去他，多为他付出一些。我觉得你说这么多次都这样了，他就不能为我回家吗？不，妹妹，这是2码事儿。如果我是这位兄弟，我也不敢跟你回新疆。你分开了，我怎么办呢？我们心思还是要宽一点儿，要包容一点儿。你爱他，爱是什么？是给予，多为他做一些。可是失去他，不会再找到一个那么对你宽容的男孩了。真的，老师，我是觉得他每一次怎么样，我都包容他了。所以说你的胸怀像大海一样嘛。包容他30多次不容易。行，我只能说到这儿了。傅老师说这男孩特好啊，我说这小超太坏了啊！你说你对他那么好，都把他惯成那样了。小娜以为这全世界的人都会像你一样对他好的，现在出去买个面包能跟人老板吵起来，将来他要真工作了，老板要是说他2句，那他该咋办？同事要嘀咕他2句，他又该咋办？我一直都觉得女孩应该在恋爱当中成长，有些时候女孩要第一回恋爱碰上一特坏的男人吧，以后她就能学聪明了。你说你要第一回恋爱就碰上一这么好的男人，然后你就永远都长不大。我觉得一辈子都像小孩似的。不是老师，我是觉得他有的时候是对我好，但是有的时候我是觉得他对我好的方式能改变一点也行。他每次都你希望他怎么改变？每次我就这么沉着没说什么，他应该也懂点我的心呀，也懂点我知道是怎么回事。他还在那种问我说我怎么样了。他如果不问我还好一点，他这么一问我整个人就爆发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大不然就是他的错，但是他不承认是他的错。不是那个小娜，你这要求我估计连你亲爸都做不到。
真的，我们经常说这女孩千万别把自己的男朋友当成自己的爸，人家我怎么这个撒娇你都能忍，但实际上刚才你提的这些要求，我让你好好考虑一下，你觉得你的爸爸能做到吗？我们经常说这个女孩都会撒娇，谈个恋爱嘛，但是这个撒娇这事儿要是过了，就叫撒泼了。你的大小姐脾气有点太重了。第一次谈恋爱，女孩都没经验，但是这个千万别让自己的这种没经验一味的变成一种公主病，时间长了没有人能够忍你一辈子。就是她现在有点想要觉悟了，你现在不能让她醒，赶紧哄哄她，把她拽回来。下一个没准不如这个。哎，其实你可以试着跟他分一下手，就真的失去也许是个好事儿，是吧？我跟你说，第一次谈恋爱嘛。我觉得他有的时候说分手还好一点，他每次都说你别闹了，可是我没闹，我觉得。哥们儿说分手，你得说分手，你不能说别闹了。我说分手的话，他脾气大到……你说一句我听听。